Hello， 大家好，我是时光。昨天的公推对得一塌糊涂，几乎每个字都在场上应验了。从欧冠决赛到今天的公推，一共六场啊，是红了五场。今天公推休息一天，明天继续攒攒人品。有的时候玄学其实还是要信一下的。今天顺带给大家从我的视角里聊一下最近的盘路吧。首先，我从事的主要工作和足球没什么关系。我以前是打德州扑克的，现在是个美股的交易员。但我觉得玩球赛和做交易其实很多东西是相通的。从懂球来讲，可能我相比很多人来说是个外行，但从识别庄家的套路和交易心理来讲，我算是个内行。就欧洲杯目前发生的比赛和大家聊一下机构操盘手的思路。首先，德国揭幕战之后的前几场其实都是个上盘大球的比赛，这期间比赛基本上都是一个正常运行的状态。一般刚开赛大家都比较保守，还在观望，等大家都觉得其实无脑上盘就可以赢的时候，就开始无脑的往上盘大球里冲，这时候庄家就开始通过各种手段影响比赛了。到了英格兰这场，其实我们可以明显的感觉到英格兰不想赢太多，有意的在控场。到了比利时这场，裁判的吹罚又有点过于吹毛求疵了。昨天的法国其实也有控场嫌疑，至于为什么要控制，我在我之前那篇欧洲杯和其他比赛的区别里有系统的聊过。整个盘路的走势呢，和二级市场里面庄家利用散户的恐惧和贪婪反复收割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其实不仅欧洲杯和二级市场，其实全世界的镰刀做的事情都是一样的，就是不断的利用人性中的那几样弱点，什么贪婪、恐惧和虚荣，来为自己趋利避害。我也希望通过我的内容呢，能让大家更清楚地看到事物背后的本质吧。我认为这是我频道能带给大家最重要的东西，当然这只是我的个人观点。虽然我从18年到今天三届大赛保持了很好的成绩，虽然我的交易做得还算不错吧，但这毕竟只是我一个人的观点，不认同的朋友呢，就当听个乐就好了。明天会继续公推，谢谢大家。